就是这一台凯越的450拉力啊，有点兴奋啊，确实玩这个领域的人见到这台车都很兴奋。OK， 先来简单了解一下，今天呢我们来做这个车的试驾，凯越的450拉力。那这一台呢，这个版花的车是这个它的民用的低座版，也就是910座高的版本。那这个版本呢，其实在硬件配置上，民用版是都一样的，发动机、变速箱啊、车架，就是避震器不一样，然后座高不一样。你看910这个座高是这样子的。OK， 那除了这个910座高的版本呢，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可能是很多人最关心这个版本了，就是民用的高座版。这个座高呢是960。哎，我坐上去呢是这个样子，我1.75米的身高啊，腿稍微长一点啊，1.78米左右的人都可以参考一下，是这个样子。这960的，它的避震器比那个版本呢是要长一些的，啊，坐高就高了。当然了，还有一个版本是这个版本，这个是它的赛版。这个赛版呢，其实除了这个它的直观的拉力头这块是一个单独的配置之外，还有这个像排气也是不一样的，这是一个全段的钛合金排气。然后至于像坐高呢，其实这个赛版也是960，但是因为这个赛版的避震器呢跟民版高座的又不一样，所以这个整个下来的这个姿势呢，其实稍微有一点点差别。但是腿长的观众呢可以忽略不计哈。主要这个赛版的区别呢，就还是在于这个排气，然后像这个拉力坐垫。还有原厂就标配了这个转向阻尼，还有拉力头，这是最明显的，包括像一些小的部分，电控啊，这个启动的这个按钮控制，拉力盒的控制，这些是不一样的。像这种小的地方不一样，然后它的功率呢也是不一样，赛版的功率呢达到了40个千瓦，然后它的扭力输出呢能到42牛米，当然这些在民用版上是都可以实现的。所以呢，今天我的重点呢，靠着我的大长腿啊，今天我的重点肯定是要。主要试驾这一台高座版的这个民版这个车型。OK， 那么简单来先分享一下这个车的配置和设计。OK， 那么这台高座960版本的民用版本呢，我想未来这个在市场上它应该也是一个主销的版本。毕竟玩这个车的人呢，都是偏顶端，然后偏极限一点的玩家。虽然说这个车看起来并不太适合这个小白新手，但实际上咱们慢慢来，娓娓道来啊。这个在最后你可能看完这个片子就会发现，其实这个车各种人群其实都适合。OK， 那么先来国际惯例了解一下车辆的配置啊。这个车呢是凯越450这个拉力，就是现在很热门的这台车。然后它的发动机呢449排量这个一个单缸的水冷4冲程发动机，最大的舒适功率呢在民版上是38千瓦，然后40牛米的一个扭力输出啊。这个动力输出呢，虽然说在怎么说进口品牌上来讲啊，并不占优势，但是以它现在这个价格，还有包括它现在这个定位上来讲，这个动力输出我觉得是恰到好处。后面咱慢慢分享。还有呢，这个车架子呢是其实这个扒开这个车的这个外壳和油箱之后啊，有机会给大家看一下车架子，是一个很标准的越野车的架构的这样一个形式。然后最有特点呢是这个车的油箱设计，对吧？这个车一共有3个油箱，加起来的总容量呢大概是在30升左右。然后今天也问了一下这个试驾过的这个之前测试过的这个车手啊，据说这台车在满油的状态下，在沙漠里面能跑超过400公里的续航里程。在沙漠里面能跑超过400公里，也就意味着，如果是你出去摩旅，或者是正常规的穿越跑林道，那这个车轻松做到600到700公里的续航里程。很爽吧？这个加满油基本上就完全没有里程焦虑了，甚至可以放在家里面当奶牛用。我想玩这个车的人呢，多半手里还会有一些纯的越野车或者其他的娱乐机械，那这个车就完全可以放在家里当备用油箱用，因为这个车可以上牌，你可以正常的去加油，然后给家里的其他娱乐工具供油，是不是要太爽？还有一个点呢，我发现一个好处啊，也是今天聊天想出来的啊，就是3个油箱是3个独立的枪，然后它们中间是用管路来进行连接的，而且它这个连接是自动的。但是呢，你单独加任何一个油箱都可以为这台车供油，也就意味着，如果你平时短途出去溜弯，或者家门口附近的小场地，像这种地方，就是为了练控车呀、练习，那么完全可以只加1个油箱。那这个重量又轻，是吧？然后也不用担心这个续航的问题。如果是出去玩大队人马，然后大长途穿越的时候全加满，那这个中间基本上都可以不用补油了，因为像它这个续航里程，我觉得能骑下来的时候一定是人先废，然后才是车没油，基本上是这个情况。那从这个车头再看过来啊，
这个造型呢，其实也饱受非议啊，这个我觉得无所谓吧，这个见仁见智的东西。至少有一点上是值得肯定的，就是这个头的造型呢，它一点都不山寨。然后呢，你也不能说它完全抄袭了谁。虽然说也有越野车在使用这样的鬼前脸啊，但我觉得放在这台车上，配合这个前面的这个前叉，还有这样的风挡、直立风挡、拉力头风挡，这个造型整体上看起来现在还是很匀称的、很舒服的一个感觉。高高的挡泥瓦，然后前面是909021的这个前圈。然后现在这台上配的是一个正新的越野胎，但轮胎在这种车上来讲，我觉得不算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肯定的你需要频繁的更换轮胎。避震器在高座板上面是一个压缩和回弹都可调的余安减震。这套减震呢，这个包括后避震在内啊，这套减震跟这个技术人员沟通过，开发起来也费了好大的功夫，然后也有很多小故事啊，以后慢慢分享。反正总而言之，就这个减震现在来讲，开发过程中费了不少的劲，花了不少的钱。达到的效果呢也还不错，然后再要往后面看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有文章，这个是一个一体式的坐垫，然后在民版和拉力版上这个坐垫还不太一样，拉力版上坐垫会多一个这个卡槽啊，然后还有更大的附着力，然后这个开坐垫是在这边有个拉手，一拉就能把它抽出来，然后你看到没有，当当，空滤是在这个位置。这就很方便去维护、保养和更换空滤了，是不是？这个滤的是空滤油啊，不是漏的什么油，这是吸尘的空滤油，那可以在这儿直接进行更换。电瓶也在这儿，万一放时间长了没电了，或者电瓶坏了，可以很方便的搭电或者更换。在这能看到这个是博世的这个 ECU， 他们采用的是博世的 ECU。然后这个车呢也配备了 ABS 系统，因为是要上牌的车嘛，这个必须配 ABS。那它的 ABS 呢也是赛弗的，也是凯越这个使用了很久的这样一个牌子，然后稳定性啊和功能效果呢都还不错，至少在这个车上来讲绝对是够用的。那在这个车上呢还有一些有意思的小的设计啊，比如说这个后面这个油箱。这个油箱其实它也是这个整个副车架的一部分。这个车的这个相当于可以说没有后面的副车架，就主车架、发动机，然后在这块延伸出来几个固定的一个支架，这个支架连接这个副油箱，副油箱就自然而然成为了这个后座和这个副车架的这个主体结构了。然后在这里给副油箱加油，很方便，是不是？因为这个油箱啊，前后油箱都是这种工程塑料材质的，所以这个是没法配这个带锁的油箱盖。这一点上，在民版上来讲，可能是稍微有一点不足了。但是我觉得用这个车的人呢，也不会太在乎这个事情吧，对不对？这块还有2个设计的锚点，这个锚点呢可以干很多事情。第一呢，你就可以在这装一个这个扶车那个拉手带，越野车上常用的一个拉带，这个可以安装，然后或者是固定你的尾包来使用的。然后你别跟我说这个瞬间是不是想起尾箱的事了？别跟我聊尾箱啊！这个车谁装尾箱，我觉得你就不是这个车真正的玩家。这个不怕得罪人，我是这么觉得的。因为这个车完全没有必要装尾箱。还有一个小的设计，就是在这个位置，在油箱的后面这个位置呢，它下面是有一个手扶的一个卡槽，这个按照手型去做的一个槽，看到没有？能看出来吗？这个位置是有一个凹进去的地方。这个有一个凹进去的地方，然后这个可以方便的把车这样拉起来，在野外抬车呀，或者说是做一个这样的原地掉头，这样是很方便的一个设计。OK， 那在这个车的动力方面的部分呢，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个跟赛版不太一样的啊。民版的这个排气呢是一个全钢的排气，然后这块是带触媒的，然后前面有氧传的位置。这个排气呢肯定是为了出厂的环保法规来进行设计的，所以它也限制一定马力输出。但是据说呢，这个排气的安装位和赛版是一模一样的。还有呢，就是 ECU 的这个变化呢，其实都是可以支持的。那这个在买回去之后呢，如果有需要的话，大家可以自行的去有想法的可以去搞一下。还有一些小的设计的，大家有没有看到？比如说像这个位置的这个螺丝固定的这个卡扣，这些呢都是快拆的设计，看见没有？这是很方便的，到时候你在野外进行维修啊、更换这个，比如说水箱，或者说是进行一些其他的维护。那这个设计呢是很专业化、很职业化的一个想法。还有包括像底下这个护板，这个护板可是真的碳纤维哦，真的碳纤维。然后在这个护板的下面呢，其实像民版这块护板里面。左边的位置呢是一个碳罐，就是这个为了环保法规而必须做的一个装置。而在赛版上那个位置是一个储水箱。那这个储水箱，大家关注拉力赛的可能知道，就是在
像环塔、像达喀尔这样的赛事里面，赛事的规定以强制是车上是必须要有储水装置的。这样一方面呢，是为了在赛事当中，比如说车手紧急需要喝水，或者是水不够的时候呢，底下有水可以进行补充。另外呢，就是比如说车辆散热呀，或者这些其他的用途。所以在这个方面呢，它也进行了一个设计。所以说这个车真的是可以说是源自于赛事的很多的这个设计思路和一些功能。总体来讲呢，这个车现在看得我是非常的欢喜啊。而且这个车，说白了，除掉这个大油箱之外，其实就是一个450的越野车，还挺纯的那种，所以说骑行感受呢也非常重要。加上这个车这个整备质量呢也并不算太重，民用版是155公斤整备质量，就是前面2个油箱加满90%的油之后这个整备质量，所以就即便是155公斤，在这种身材、这个动力下，这个车的骑行感受，我现在非常的期待。后面我就好好的试一试。